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猫。哇，最近这几周啊，现在天气还是越来越热了。现在啊，我们小院子啊，白天的温度啊，平均保持在38度左右。去年没有打水泥地的时候，我们小院子温度还稍微低一点点。然后这打了水泥地之后啊，现在温度平均就是这一周啊，都保持在38度左右。哇，太热了，实在是受不了。就是这几天呢，没有怎么拍视频。为什么没有怎么拍视频呢？第一是我在外面就是看一下，找一下有没有打井的师傅，想办法打一口井。二是现在这个温度啊太高了，手机拍一下马上就是高温保护了，就是自动限制了不让拍。所以现在天气热呀，拍视频太难了。然后这个婆罗门鸡也是啊，这一周啊热了，连续死了好几只，就是因为天气热嘛。我刚刚在网上查了一下空调，我想买一个空调啊，现在热了实在是受不了了。现在还没有真正的入伏啊，然后我们这老宅都保持在38度左右了。白天的时候啊，我原本是打算买一个就是那种挂式的，但是我的老宅呀，好像不方便买挂式的，不好安装嘛。因为老宅这以后可能还是要再整一下的。然后我就在网上选了一款移动式的空调。刚刚我已经下单了，买的美的的 1.5P 的移动空调，希望早点寄过来，早日缓解这个夏天的炎热啊，让这些毛孩子也能过一个凉爽的夏天。现在这个天气真的太热了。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我现在也不敢多拍视频，多说一下话呀，这个手机马上就高温保护了，然后拍着又断了。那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